自从有了广大网友的支持，他这个腰杆算是硬了。今天是无论如何都要装注册空调了，拦都拦不住了。前几天我发的那个视频说不同意他装注册空调，就有好多小伙伴在那个评论区说，这么热的天气还是装一个注册空调比较好，毕竟身体重要，钱还是次要的。然后他看到了这些评论，他那个想法就更加坚定了。你看别人网友说的多正确啊，别人一个人来吹也要吹，我们两个人是不是更划算啊？都说你虐待我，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钱是挣不完的，身体要紧。把衣服都收掉了，今天是无论如何都拦不住了，拦不住了。今天心是到了这块了，地方也到了，装空调的地方。好了，劝不住了，把车子开走了。他说要去装空调，其实我也想装啊，谁不知道大夏天的在那个驾驶室吹着空调舒服一点呢？但是这个败家娘们的锅我可不能背。其实也不是我一直拦着不让他装，只是前一段时间我们一直在北方这边跑，北方这边的夏天晚上真的是很凉快。昨天晚上在山西那边的那个服务区，晚上下去上厕所的时候还有一点点冷。在北方这边跑的话，晚上根本都没必要装注册空调，只是到南方那边去了就有点着不住了。刚开始跑到广西那边去，发现那么热，我们就一直在找机会想装一个，然后上半个月了也一直有点忙，所以就一直没找到合适的机会。没有薄一点的，我就感觉好像也蛮大呀，这个位置。这个海尔的空调是3100，然后那个发电机是1800，然后再加上要焊一个架子100块钱，总共这一整套就是5000块。本来那个空调是有1800的，我觉得这个品牌的应该还是要耐用一点，然后省电一点。还是我老婆有眼光，还是你会享受？你说你不装空调，要是在南方在你趴窝趴个1天2天，怎么过？开房啊？对啊，这下面生不了根是不行。不是下面生不了根，你没听懂我说的什么意思？我说的是这里一根铁片固定在这儿，下面固定在那里，那边也是一样的，然后这个就固定在那个铁片上。我的意思是，本来这个驾驶室空间就不大，这个空调一装就显得更小了。还好我们这个卧铺下面能放这么多东西，这些零碎的东西全部放在这个下面了。这个后面是放的衣服。功能没有啊？哦，这个也是跟以前那个一样的哦，不接电闸不响哦。哎，可以拉响啊，还是这个能拉响的这种还是方便一点。以前那个终身的，那要接电才能拉得响。刚开始拿过来的那一款空调，那个外机它需要平着装，有点太大了，不能挂在那个驾驶室后面。后来我们就换了这种的，跟那个家用空调的那个外机是一样的。这个是铜管的，先拿过来的那个是铝管的，这个可能还更耐用一点。这种机器比先那种还要便宜300块钱。现在这个空调已经全部装好了，全部搞定了。现在开机在试用了，开的是20度。这个空调的噪音比我们以前那个6.8米装在那个顶上的那个一体机啊，噪音要小好多，确实不错，这个挺凉快的。但是这个败家娘们的锅我可不能背，不能背，不能背。怎么样？这个效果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嘛？花了那么多钱，我还不停个响啊！熬一熬，这个夏天就过去了。本来我就不容易装，